在一片没有边界的天空里，有一只小鸟，名字叫阿宇。阿宇飞得不差，甚至可以说很努力。每天他都会告诉自己，我要飞得更高、更快、更对。可奇怪的是，他越努力就越常飞错方向。有时候他拼命往前冲，结果发现自己绕了一大圈。有时候他做了一个决定，飞出去之后却在半空中后悔。他开始怀疑自己，是不是我不够聪明，还是我根本不知道怎么飞。直到有一天傍晚，天空忽然变得很安静，风也慢了下来。阿宇看到一幕他从来没认真看过的画面，远方一整群鸟像一条活的河流在天空中流动，没有撞在一起，没有混乱，它们忽然转弯，忽然下降，忽然升起，却精准的不可思议，就像它们不是很多只鸟，而是一个生命。阿宇呆住了，他们怎么做到的？他试着跟上。一开始他用力飞，拼命追，结果越追越乱，甚至差点撞到别的鸟。他有点狼狈地退了出来。就在他气喘吁吁准备放弃的时候，他忽然感觉到一件很奇怪的事，不是声音，也不是画面，而是一种很温柔很安静的指导。那感觉像是在说，你不用追。阿宇愣住了，那我要怎么做？那感觉没有解释，只是更轻地靠近他。感觉阿宇第一次没有急着飞，他停在空中。他开始感觉风从翅膀下划过，感觉自己的呼吸，感觉心里那种一直被忽略的微小情绪，害怕、着急，想要证明自己，这些他以前都会压下去，因为他以为强大就是不要有感觉。但这一次他没有躲，他只是感觉。然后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他没有决定方向，却轻轻地开始移动，不是用力飞，而像是被带着走。当他抬头的时候，他已经在那群鸟里面了，而且不是勉强跟上，而是刚刚好。他转弯的时候，整群也在转；他下降的时候，风刚好拖住他。他忽然明白了，原来一直都有一个更大的他在这整片天空里运作着。而他之前之所以迷路，不是因为他不够好，而是他一直只靠自己。那你是谁？阿宇在心里问。这一次，那感觉清晰了一点。我是你一直都在的那一部分，我不会替你飞，但当你愿意感觉，愿意连接，你就会知道怎么飞。从那天起，阿宇没有变成完美的小鸟，他还是会犹豫，还是会害怕，但他不再孤单地乱飞了。当他迷路的时候，他知道停下来感觉；当他不确定的时候，他知道有一个更大的流在带着他，而那个流从来没有批评过他，只是在等他回到自己。后来有新来的小鸟问他，你怎么飞得这么稳？阿宇笑了笑，说了一句很简单的话，我没有变得更厉害，我只是不再一个人飞了。